肚腩咧，真心講係難減嘅。咁我自己由細到我結婚都未試過有肚腩，但係當我生完 B B 咧，就點樣減咧都係會有少少即係減唔到嘅位啦。今日我就請咗我哋好美麗嘅美容顧問，就係 Cathy， 就為我哋係啊，為我哋講解一下點樣去減呢個肚腩。咁其實今日介紹呢個療程啦，咁佢最主要咧係透過一個生物激光咧，去誘發我哋脂肪細胞入邊嘅脂肪咧係分解嘅。咁當佢哋轉化為一個脂肪酸之後啦，咁佢哋就會慢慢排出體外噶啦。咁我哋呢個儀器機咧，除咗結合呢一個生物激光去溶解我哋嘅脂肪之外咧，咁另外係有一個真空抽吸技術咧，係去推翻我哋啲淋巴位置咧，令到我哋排脂係排得更加好咯。咁所以真係短短十次嘅療程咧，已經好見效啊！你可唔可以？今天分享的歌曲是 YouTuber 的，我分享給你們的任言任然，飛鳥。何谈飞鸟？何谈的来自任然。你说青涩最难初恋，如小雪落下海岸线，第五个季节某一天上演。我们有相遇的时间，你说空瓶是何许愿，在风暖月光的地点，你是三月你就若即出现，海之角也不再遥远，我清晰的夏天，听不见的宣言，重复过很多年，被危险的悬念，被季风吹远，吹远默认的侧脸，吹远凝成的诗篇，你骄傲的飞燕，我清晰的叶片，是不同的世界，却从不曾告别。沧海月的想念，羽化我昨天，在我成熟的笑脸，你却未看过一眼。空瓶是何许愿，在风乱月光的地点，彼时三月你就若即出现，海之角也不再遥远，你骄傲的飞扬，我清晰的夏天，听不见的宣言，重复过很多年，被危险的思念，被季风吹远，却没默念的侧颜，吹远凝成的诗篇，你骄傲的飞远，我清晰的叶片，是不同的世界，却从不曾告别。沧海月的想念，羽化我昨天，在我成熟的笑脸，你却未看过一眼。你骄傲的飞远，我清晰的夏天，听不见的宣言，重复过很多年，
被危险的思念被季风吹远，吹来默默的誓言，吹远吟唱的诗篇，你骄傲的飞远，我清晰的夜间，却不同的世界，却从不曾告别，沧海月的想念已化我昨天，在我成熟的笑脸，你却未看我一眼。飞鸟和谈，新年快乐哦！新年香港兔年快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如意。系啦，老板生日真系唔似得噶。